今天早上起来呢，先把豆豆和美美放出去飞了一圈，这会儿嘛，把他们两个眼睛给关起来了。这边豆女娃他们呢，出去飞了很长时间，现在还没有回来。把他们的水给换了一下，进去。这边他们的水壶也刷了一下，来喝水吧，喝水，过来。下，给，喝吧，喝吧，喝吧。昨天我发的视频结尾呢，豆豆呢咬小鸽子了一口，然后网友呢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说，没事拿小鸽子出来嘚瑟干嘛？看小鸽子被豆豆无缘无故咬了一下吧。其实发生这种情况呢，我没有料到，因为平时吧，我随便拿小鸽子出来玩，豆豆也不会咬小鸽子的。我也不知道昨天他犯什么神经病呢，然后就咬了小鸽子一口。昨天我把他好好给揍了一顿，结果呢，我真的发现鸟是特别记仇的，他这2天就开始不搭理我了，因为我打他了。他觉得他咬小鸽子是很正常的。豆豆本来他脾气就比较大，豆豆可不像网上所拍的那些一夫一妻制的鸟类似的，然后有什么都让着他老婆，他可不是的。他有什么好吃的他都自己吃，因为一颗花生有时候还咬美美呢。来，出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豆豆，过来。因为昨天我把他给狂揍了一顿，所以说呢，他比较记恨我。鸟是特别记仇的，他就今天总是拿翅膀拍我，打我。你再打，哎，我昨天不是就拍了你几下吗？你至于吗？啊，今天我可能又要像有些网友说的，我要把小鸽子拿出来嘚瑟一下了。过去，嘿，不咬我，一边去。嘿，哇塞，你这样转来转去，是不是又想下蛋呢？下上瘾了，你是不是？人家的鸽子都是不下蛋，你是天天一窝接一窝，一窝接一窝的。又开始叫窝了你自己都不会消停会儿吧？你消停会儿吧，你都12岁了，还天天这么不消停。说他2句就飞跑了。又回来了。有网友问我现在我几只鸽子，这不是1只、2只、3只、4只，哎，又回来1只。来来来，给你们2个关起来，不然他们不回来。去，等会儿再喂吃了。来吃东西吧。你哥哥呢？过来，来喝水，喝点水，过来，来，又叫什么叫的？你不是刚吃饱饭吗？怎么又饿啦？啊？没有吃的。考你们2个一个问题。来，这儿，过来，来，问你一个问题，到底你和豆女儿，你们2个谁是公的，谁是母的？哎，都不如。他们说你这个名字太难听了，我干脆叫你豆花吧，或者斗地主。来，过来。刚吃完，你们2个就饿了。先不要吃，你们2个回答我，到底你们2个谁是公的，谁是母的？豆女娃，你是公的还是母的呢？